正在瑞士举办的2023世界室外拔河锦标赛，台湾代表队表现亮眼，昨天一共是竞争了二金一银的好成绩。另外还有哪些重点新闻？来看我们的整体报道。正在瑞士举办的2023世界室外拔河锦标赛，台湾代表队表现亮眼。这一次一共参加12个组别比赛，昨天一天双金入袋，分别是女子成人500公斤级以及 U23 的500公斤级。另外青少年男女混合520公斤级则是拿到了银牌。而比赛还剩一天，将进行男女混合580公斤以及男子 U19 的560公斤等六个项目的赛事，代表队将有机会挑战上一届四金的纪录。2019年，我国通过同婚专法之后，民间团体与政府不断推进婚姻平权，让同性伴侣可以无血缘收养。内政部8月31号再通过相关修法，未来同婚家庭将比照异性配偶做法，收养子女的身份证父母栏不会再加注养字。而目前全台同志家庭收养孩子约有近120组可以适用。震惊社会的泰鲁格号事故过了881天，泰鲁格号罹难者家属团体发言人王维君在8月31号陪同交通部和日本铁道专家查看泰鲁格号事故车厢时，竟然意外发现一块头盖骨，促使铁路警察1号再度重新勘验搜证，在受损严重的第7和第8节事故车厢又搜出了18片遗骸和2颗牙齿，连同前一天的头盖骨全部都会送到法务部法医研究所进行 DNA 鉴定。另外飞车厢等私人物品也又搜出了94件，则是由台铁进行公开招领，让罹难者家属领回。记者综合报道。